每天分享一个 AI 在各行业的应用案例。大家好，这里是 AIGC Link。我们今天来聊一个 AI 沉浸式故事生成的一个 agent。通过这个 agent 的话，你可以生成一个故事视频，这个里面会包含旁白、音效和故事的背景音乐。这样的话就可以替代初级和中级的这些插画的视频从业者。然后，尤其是对于儿童故事的视频创作者来说，这就是一个神器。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个项目的介绍啊，就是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官方的一个简单介绍啊。Story Agent leverages the power of large language models and AIGC models to generate immersive storytelling videos. Given a simple story setting like Topic, multiple agents collaboratively work to create the storytelling video. Story Agent stands out for improved story quality, omni-modality presentation, and open source framework and evaluation. A story agent first writes stories based on the input story setting through dialogue generation, outline writing, and full story writing. Then assets of all modalities, including image, speech, sound, and music, are generated to compose the final video. Here is a demonstration. Based on the setting, each page of the story is written. Assets of each modality is generated after prompt revision. Finally, the video is composed. Flicker, the curious young fox, was exploring the forest when he stumbled upon a hidden cozy den. Inside, he found something unusual, a mysterious computer sitting quietly. OK， 这个项目的话，就是说基本上可以替代这个 AI 儿童故事的这个场景啊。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个项目的一个介绍啊，因为刚才这个官方有一个介绍，我给大家简单看一下，然后我们看一下具体它的一个介绍。首先的话就是说，它是一个多智能体的一个 agent，然后第二个的话，它又是多模态的。就相比于以往的很多故事生成的 agent， 它的特点是什么？它帮你实现了第一，你只需要一句话，它就能给你生成一个故事，然后同时生成这个故事之后，能帮你生成故事的相关插图，然后同时在插图的基础上，帮你合并成对应的一个视频，里面包含音频的介绍等等。那么这个的话，对于很多假如说你是做这个儿童的故事的自媒体的，那你是不是就可以用它来发很多的儿童故事的内容啊？那么这个对于很多场景来说是非常的有价值的。那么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个项目的先看一下它的架构的一个介绍啊。然后这个项目是一个多智能体，首先它是一个多智能体应用啊，它的最大特点就是把这个音效、视觉、还有音乐以及叙事几个方面整合起来的这么一个就是沉浸式的故事生成的这么一个多体 agent， 叫 Story Agent。然后这个项目是由就阿里和这个就是叫上交大他们俩一块发布的。那么这个项目我们来看它架构，它架构很简单，比如说你给它一个 topic， 给它一个主题，那么这个时候的话，由这个主题进来之后，首先用这个故事生成的 agent， 它会通过故事生成 agent 帮你去生成对应的故事的章节。就这个里面稍微说一下，这个一会儿下面我会重点拆解一下这个 story agent 它有一些特别的地方。然后就是说，同时又有这个图片生成 agent， 还有这个 music 生成 agent， 多个 agent 生成之后，然后整合里面，比如这个插画，然后有对应的这个叫情景啊，就对应的算是这个场景啊，然后再有这个音效、音乐、音效这些，然后最后再有一个 music， 那么这个多方面整合起来就会生成对应的一个视频啊。然后我稍微说一下，这里它用的这个大模型，比如说故事生成的大模型的文字生成模型用的是千问的70B 的一个 model， 然后它的这个图像生成这里的话用的模型是那个 Diffusion Story。就这个 Story Diffusion， 我记得我们以前介绍过这个项目叫 Story Diffusion 这个模型还是非常不错，因为这个模型在图像生成的可控性方面做得非常好
它可以可控，比如说它生成多个插图之后，它后面的生成的图像跟前面的还是可以保持一致性的。那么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这个叫图像生成角色的一致性保持。然后就是音乐这里的话，它用了一个音乐生成模型啊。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它的这个逻辑啊。比如说你给它一个 story 啊，这里有 topic 就主题，然后有角色的说明，然后再有这个场景啊，然后以及需要的其他的一些说明，然后扔进来之后。它会首先来进行什么？首先用专家，什么意思呢？它这里用了一个东西，它用了就是说，它引入了一个 dialogue 一个对话。这个对话是由专业的这种写作的作者和这个业余的写作作者，他们俩之间有个对话。然后通过对话的方式进行头脑风暴，针对这个主题做头脑风暴，然后风暴完了之后，再把这个 dialogue 的风暴的这个对话内容来做出一个，再用大模型处理做出一个大纲。做出大纲之后，章节大纲，然后再去填充这个章节写作，然后最后完成一个完整的故事写作。完成之后的话，然后它会交给这个 image 的 agent， 就是图像生成的 agent， 还有这个 speech 的 agent， 就是就语义的讲解的 agent， 以及这个背景音乐的 agent， 还有这个 music 的 agent， 然后交给这几个不同的 agent 去生成对应的内容。然后生成完之后的话，再有最后一个 video 的合并的一个 agent 去把这个上面的图像还有视频、音频都合并在一起。然后就是形成一个最终的一个视频，大概整个逻辑这么一个逻辑。这里面用的语音的用的这个大模型文字模型是这个叫就是千问的 i.5 的这个叫70 IB 的这个 model 啊，就是这个它用的模型啊。然后它的这个下面当然介绍了它的一个说明啊，就是它用的这个图像的模型，就是我刚刚给大家说 story diffusion。整合的这个然后还有一个 music 的 model 的话，用的是另外一个啊。OK， 这是关于它的一个上面的一个说明啊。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贡献啊，它的贡献有几个。第一个，就它通过这个它创造的这个多智能体，相当于提升了这个故事的一个写作质量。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它通过这个集成图像和多通道的音频，比如旁白啦、音乐和音效，提升了全模式的沉浸式的故事讲述的一个体验。然后最后的话，它还是开源的，为整个的故事生成领域、故事和这个视频生成领域提供了一个多模态的 agent 的框架，并且这个框架是开源的。那么的话，这是它最大的一个就相关的贡献啊。然后底下它有一些说明，比如说它的这个，它首先，比如它生成这个故事的时候，它首先用问答模拟，这个是做头脑风暴的，然后再去写作写这个大纲然后再去做章节的具体写作然后底下有图像处理的模块，图像处理模块它用了这个 story 的这个diffusion 用了这个模型然后音频这里它有3个声道1、2、3然后底下它用了有一个 TTS 的一个 agent 然后它用的是 Cosmos Cosmos 的这个就是使用了这个 TTS 大家知道一下 Cosmos 是阿里开源的一个 TTS， 我们以前都介绍过OK， 这就是这个项目的整个的逻辑的一个初步的介绍。视频合成这里它还用了一个就是这个叫 Movile PY 的这个库实现的OK， 这是关于它的一个大概的一个实现逻辑。那么我们下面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因为这个时间比较有限我首先给大家先简单看一下这个效果，估计可能这个时间里我们只能看它生成的这个叫什么，生成这个这个叫故事生成这个文字故事的内容，但看不到它生成视频因为生成视频那个却时间等得太长了我给大家简单先看一下它生成这个，你点击你在这边输入这个 story topic， 然后还有这个主要的角色的说明、场景说明，还有这个章节数量temperature， 然后这些输入完之后，它会帮你去生成对应的这个故事这边生成需要点时间，然后让它生成过程中的话，我给大家看一下，如果说你要本地安装，就需要你本地拥有比较大的一个什么呢？比较大的容量需要拥有比较大的容量就是说大概就是说你需要做一个第一个，你需要 pip install 把这个代码荡下来，做一个 pip install， 然后完了之后的话，再做这个 pip install 这杠1这个，然后以及再运行这个。运行之前需要干一个事情，需要导入环境变量，然后有2个环境变量你需要配置一个是什么呢？一个是这个它有2个，确实需要2个环境变量的一个配置就是我给大家看一下在这有2个，一个是这个。OK， 你需要建一个点 env 的文件，然后一个你需要配置这个Dashcope API Key， 然后还有一个是阿里云的这个就是 APP 的API Key，APP 的 API Key， 就这2个 Key 的话你需要创建，知道吧？就是 APP 的这个有一个 API， 就这2个 Key 你需要对应的创建
啊，就是说创建完之后的话，通过阿里云那边调取这两个的对应的 K 的内容，然后再配置好之后，然后你运行才能跑起来。这两个是需要配置的啊，知道一下。那么的话就是说，而且就是它也给了你快速入门的一种方式啊，比如你可以去进行一些优化啊，比如说这里用的工具用的是这个工具，然后 CFX 这个配置的啊，这个有这个，然后这个参数这123的，然后底下还有 Music 的这个对应的这个代理的一个实现啊。OK，这是关于这个，然后底下它包括它对它的整个框架做了一个基准的测试，用 GPT-4做了一个基准测试，然后整个测试下来它的表现是非常好，在故事生成领域表现的最好的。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生成反正还在生成中啊，这个有点太慢了，我们就一会儿不等它了，好吧？就是说那么这个项目的话，我认为对于整个行业是非常非常有价值的，好吧 ？OK， 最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天最新一些消息啊。首先第一个是阿里最近又推出了一个情感识别模型 IE Omni 这个情感识别模型就它能够根据就是看视频来识别人的情绪。这个对于什么呢？对于很多的，比如说我们以前很多人都希望通过微表情了解别人的情绪情况，那么这个就非常有价值这个对于做陪伴场景是非常有价值的。然后这个就是咱们今天介绍的这个项目然后西工大开源的放出来一个10秒生成的一个完整歌曲的端到端的生成模型，这是一个音乐生成模型叫 Dave HYSTHM， 这个跟我之前介绍一个 YUE就是类似的一个歌曲生成模型，这应该是国内第2个歌曲开源的生成模型。然后还有一个的话就是这个就辉君他们就是那个智慧君他们开源的智源发布了一个通用具身基础底座基模底座智源的这个起源大模型叫 Operator 这个1这个模型也很有意思这个模型它是一个具身智能的模型也算是国内的第1个具身智能模型，大家知晓一下因为国外的是那个 Cosmos 和李飞飞的那个那么国内第1个就是它OK， 然后再有一个就是28行代码写 MCP， 这个昨天介绍过了那 OK， 这就这两天最新一些消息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如果你觉得不错，请帮忙一键3连。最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故事已经生成了，看到了吧？这第1章节、第2章节有不同的章节这里都有了，这个已经生成了，但这个视频生成这个时间比较慢有兴趣可以自己下来等一下，好吧 ？OK， 这就是今天这个内容介绍，希望对大家有些帮助。如果你觉得不错，请帮忙一键3连，谢谢。